我发现你今朝件衣裳翻扎着，你拿去偷来重新扎一张呢？哎，用不着，也没人扣。外头个衣裳真扎个白裤子啊！外头么真扎，外头么人家要扣几个。你要是那新鞋子啊，不一定在你寻不到，我带你出去买一双。走，买一双呢，还是一双价？不是我红的鞋子哟。那双鞋子几多年？几十块啊？89块。我带你去买双889的。走。哎，你换。从80几块个鞋子寻出来啊，几毛两？那双鞋子落得买个？差宇宙。我带你讲，厂子里个鞋子不能买个，半年的鞋子一旦专卖店买。这个100块啊，只找几个意思。你落得买啊？我路上。你已经用心3页拿就翻过来张。扣不起。搿么难过吧？不难过哪会呢？我看见只难过样。带子杨林来，大雨日天阳光明媚。幸亏得今朝你寻一新搿双鞋子哇，非这个说法是你自家穿脱机，再打子脱毛出去买鞋子哇哈。18年吃得简单，吃得少，衣裳就一件。一件是太三张，我觉得衣裳是刚洗考虑着，譬如鞋子么2双，你娘么谁是个样板衫几十件。鞋子10几双，年年拿出去晒个。主要是心理毛病。哎，你最欢喜买样板衫？心理障碍，你打一定买一件皮夹克，600块。但收得起嘛，你送给我，那么我也找着了。一个冬天早是在第2天开春，我看那皮就出的。哦，不得了，说了个，我想哪么样名字，这么得不啦？我透明感得了你的。那我想哪办法讲？你要剁它，剁出么不舍得呀！我看搿点拉链了，铜拉链，我只能拉链抄下来，皮夹克就到了垃圾桶里。到这一年噻，一个冬天，我要找到菜店去了，蛮漂亮的。开始在了手机上，摩擦再多上，我皮得脱。原来是百姓上得脱噻，像干活子了。不是，根本搿个理想上不的。理想么是再生棉。实际上件衣裳侪塑料薄膜，高黑型棉。哎，真价600块。650。哎，那一搭哪没滑行的电梯个啦？还有电梯上来个？没电梯。哎呀，哟，一搭个还有一种菜是大单蛮大个。还有种素质也有。素质有个，1单皮天，埃种面板侪不是独不哪有。口蛮好的。娘娘一点点。火药味。那个红糖做啥么子啊？10块你还买3张得来一个面板。寿喜青菜。我看1张就够。2张，上上看呢，不吃白不吃。刚你切出来再2蛋干，说吃啊也吃。哎，埃个鞋子么侪是人家搿个，上来加闷个，哎啦，你一没布一没皮，当中啊那个物事侪不能买的。你非看动力，上个109来，起码后头添个零个鞋子还咋？买鞋子是一等分量，样子了啥侪不是再重眼个。如果你说得嗨，你一双鞋子多得来一搭吧，反正你最起我会当你打来，我还浪费点皮带分来，剁脱。哎，不剁脱个。剁脱，分错了。马上穿着，你非拿走起来。还个什么西呢？现在干空机，还有再弄一双，弄上黑个。你混，你是血团啥了？我跟你讲，什么西个狗片长得不得了呀！你现在。什么西皮那个？再弄上白个。你混，弄啥条鞋子？我觉得一个类似年纪大的人是不能来买的，搿大点台阶没电梯的，哦，单个侪是蓝皮来的啦。婷婷我还说读书了，是这个，等到婷婷去外头走，这样走你有关的啊。但我来数新袄子，来起来追看，那哈。没。嗨，别脱来做。哎，围住了没有？咋脱啊？那么一个鞋子打咋用起干？鞋子没用得到打，你走路往中国去。我一个礼拜一打一打，我如果带青年天不打，我前8日天我只叫人伸不进去，还晓得。原来是强迫症。一边黄头就是5斤，带了车里向，原来石头一揪吃子进去的。有什么代表？便是一个动物代表，吃不吃个，活人得吃个，要做高个了。那么你想把第3季清楚，那么先人吃子呢，省节的，所以就老把我看见好个呀。今朝头一道吃寿喜青菜，那小块啦。但说这个是不好比。拿过来，原来羊吃差不多。不晓得个人长子3子又臭。